姑娘壮如山，阿里山姑娘壮如山，阿里山的姑娘壮如山吗？姑娘壮如山站得出去吗？啊，姑娘就美如水哈，哎，少女才壮如山哈。来，目前日本这边水是从哪边来？在我们的右手边来，在上头那边，在我们雾社边有一个叫奥万大水库呢，啊，这个打造有15公里的一个水道呢，把这水来引来日月潭以后，当然说日月潭啊是不会缺水的啊。一样等一下，在民营在船的右手边，在我们的1点钟方向那边，那边有个寺庙取名叫文武庙，它里面有供奉有这个孔子、岳飞、关公呢。告诉里面它有一文两武啊，把它取名叫文武庙。那边等一下我们这边的，等一下会先来靠这边的造物第2站啊，等一下会讲到水社哈。那边等一下记得，假如说你要下水社的来宾记得哦，等一下我们第1站我们不要下，第2站我们才会靠水社的啊。第一站会先到招物，第2站才靠水社廊。在招物码头这边是每逢在我们的9月份呢，会举办一些大型的活动啊，像这万人有多见的起点就在这边。他从这码头下水以后呢，他游到哪里来？刚才我们去的地方宜达哨，这边的长度呢，它有3.3。3.3呢，要游多少时间呢？假如说游的速度游的比较快的人哦，我们在1个小时啊，就可以来到宜达哨来的。包括我们有的速度有比较慢的人啊，可能要花个1个半小时一样啊，可以到宜达哨部落这个地方来。在那边的对于我们的游泳有兴趣的人，然后我们赶快报名，他从这个月开始报名，到我们8月底8月底的截止报名。这里面假如你要来参加我们的活动的时候，记得哈，假如你要以个人来报名啊，他可能是不会受理的哈，他可能会邀请说，你要邀请有8个人哦，我们才会让你受理的。假如没有8个人，他说，这样好你可以去参加别的早泳会啦、玩友会啦，就是叫你去参加说你的协会一起来报名这样子包括那边假如说，一样，因为那边等一下假如说我们是不会游泳的人一样，我们这边有速成班，我们这边有速成班的
这种